好，各位朋友，晚安。今天晚上吃完晚饭，睡前哦，先提早催眠一下，把《The Catcher in the Rye》的空吧空空哦，我们做个说明。之前有讲过说，我们用交互的方式，就是 Charlie Mike 是我们测试温车，然后我们昨天把 Charlie Mike 的空吧空空做完了哦，讲解的蛮多的。那有同学说，哇，这个蛮难的，确实有难度了，因为它不光只是它的遣字用词跟小说，我们讲这种军事小说、战争小说的写法，它毕竟有不一样的地方。那它针对的客群，它的 reader 是针对有美军的军事背景的。那像我是有了，我不是走马看花了。我是差点嗝屁的那一种，完全投入，差点嗝屁啊，这样子。那个有机会，我以后再跟同学讲嘛。哦，我在美军受训，哦，那真是差点嗝屁，使出浑身解数这样子。所以那个 super lieutenant 不是浪得虚名，哦，老美不会随便去给你一个很正向的外号，哦，他是你要经过他的。哦，他的淬炼，种种的锻炼，他认定你，他才会给你那个外号。哦，那个，我是真的，哦，拼了老命在玩。所以那个以后有机会再讲。我们今天先来看，《The Catcher in the Rye》。我们之前的位置，我们先找到之前的位置。那我现在因为同学建议说，《The Catcher in the Rye》希望能够延长到15分钟。我上次试了一下，2页5分钟不到就讲完了。我再尝试看看，哦，在速度不能够再慢，因为有时候慢，你速度太慢的话，那个听起来不像在讲故事了。哦，我再看能不能再从3页这样，哦，慢慢增长，不要一下增加太长这样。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之前，哦，怎么会跳到这边？我看一下。Give them a second, but the great threat leader actually said, "I was yawning all over the place, like hell it is." I guess he saw that made an edge in you. 哦，好像换了一个新的页数了。他的学长问他："你那个帽子哪里来的？"哦，增加时段。我们今天做一个。哦，好像不是这一页，我是不是弄错了？哦，页数搞错，应该是这边。难怪我刚刚看一看，怎么不太对？好，我们应该是要从 From the trip to New York，然后 And I started yawning 这个地方。哦，我记得上次到这个地方，所以我们应该要从 Then I started horsing around 从这边开始。好，我们先听听看，我原来怎么念的。To the front, then pulled away down, horse around quite a lot. 开始，Then I started horsing around. 所以我从下一行开始，Then I started 这边开始，好，直接开始。Then I started horsing around a little bit. Sometimes I horse around quite a lot, just to keep from getting bored. What I did was, I pulled the old peak of my hunting hat around to the front. Then pulled it way down over my eyes. That way I couldn't see a goddamn thing. I think I'm going blind. I said in this very hoarse voice. Mother darling, everything's getting so dark in here. You are nuts, I swear to God. Ackley said. 好，我记得我们上次好像是 dark in here 哦，这样子，所以我们这次应该要从 you're nuts, I swear to God 开始，我再往下听。Mother darling。Give me your hand. Why won't you give me your hand? For Christ's sake, grow up. I started groping around in front of it, like a blind guy, but without getting up or anything. I kept saying, Mother darling, why won't you give me your hand? I was only horsing around naturally. That stuff gets me a bent out sometimes. Besides, I know it annoyed the hell out of old Ackley. He always brought out the old sadist in me.
I was pretty sadistic with them quite often. Finally, I quit, though. I pulled a peek around to the back again and relaxed. 好，到这个地方，我把它往前挪一点。好，从 For Christ's sake, grow up 这边开始。那我就先把连音的部分讲一下，我就开始直接用慢版念一次，然后正常版念一次。好，看到那个 in front of 这个地方 ，front of 这边连音 ，like 连音。I was only, was only, was only 连音。Had a lot of, had a lot of 这个地方连音。如果你可以再连过来，后面这边没有一定要连啊，你也可以选择连，看你自己处理的方式。如果你 had a lot of old。可以连过来，你就 hello actually 也可以。Brought out 这里连音。Say this to me 这个地方连音。Quite often, 可以连啊，你也可以 quite often, 有两种念法我之前有提过，你可以 quite often, 你可以 quite often. Peek around, 这边 peek around. Back again. 好，那我就用慢版。先把先把小视窗移下来，我先用慢板念一下，同学参考。 I started groping around in front of me like a blind guy, but without getting up or anything, I kept saying, Mother darling, why won't you give me your handI was only horsing around. Naturally, that stuff gives me a band sometimes. Besides, I know it annoyed hell out of old Ackley. He always brought out the old sadist in me. I was pretty sadistic with them quite often. Finally, I quit, though.I pulled the peak around to the back again and relaxed. 好，我应该要从 For Christ's sake, grow up 这边开始。好，那现在快版，不是快版，现在正常版。For Christ's sake, grow up. I started groping around in front of me like a blind guy. But without getting up or anything, I kept saying, Mother darling, why wouldn't you give me your hand?I was only horsing around, naturally. That stuff gives me a band sometimes. Besides, I know it annoyed hell out of old Ackley. He always brought out the old sadists in me. I was pretty sadistic with them quite often. Finally, I quit, though. I pulled a peek around to the back again and relaxed. 好，这个意思就是说，他闹着那个学长玩，然后那个学长觉得他这个他说你不要闹了好不好 ？For Christ's sake， 麻烦 grow up 是说你麻烦成熟一点好不好？不要老是玩那个小朋友幼稚园在玩的这样在闹胡闹。那个 Holden 不是 Holden Caulfield 他就一直在闹他学长这样。那个 horsing around 就是胡闹的意思，瞎闹。That stuff gives me a band. 应该是说，哇，我这样闹他，我觉得很有快感。闹学长，让他很生气，因为每次都被他闹啊。
哦，你可以闹闹他一下，踩到他的痛脚，他觉得很爽，因为他知道说他这样在那边胡闹，他学长会很生气。好，这个地方比较好玩一点。他说 "He always brought out the old sadist to me"，就是说他内心潜藏了一种去虐待别人那种虐待狂的那种，那种有点像他躲了一个虐待狂的小精灵在他内心里面，一直没有办法启动。结果他那个学长也去闹他了，他逮到机会了，他那个虐待狂的那个。精灵苏醒了，就开始发挥了，这样正常发挥了。I was pretty sadistic with them quite often，就是说虐待他找逮到机会虐待那个学长，他觉得说刚好可以正常发挥，那种虐待狂的那种那种本能就显现出来了。好，大概这样，那我们就看看控吧控控这样子。好，把空把空空叫出来。好，我们回忆一下，我们之前好像到了 stop 这个音结束了。我们来看一下摩擦音，这个我没记错，那个 fricative 应该是摩擦音之类的，但这种学名或者说一种专有名词，我们可以先不去钻研它，你只要会念就可以。好，看一下，这无声子音，基本上是不会有 f 这种音的，它是这样子，你可以当成 b p m f 的那个 f，不要发出声音来。好，你看这是一个气音，无声，就有气。看一下 food、lifeboat、thief，好，这样子，有声是 v，好，它是 v 这样子，好，有没有？voice、waver、above，好，这样子。这两个音，我个人认为是比较难，因为你舌头要吐出来。中文没有这种音，舌头要吐出来，五声。你们看他舌头，你们看到，舌头这样子，thing，toothbrush，with。下个 the 是有声 the 这样子，有听到声音 that wither smooth，再来，那你上面这个音念不好，就会变成下面这个音，上面这个音念不好，就变成下面这个音，差别在于你有没有吐舌头。所以同学不习惯吐舌头，这一排音，上面这一排，第二排跟第三排的音就会分不出来。这样子。好，这边不见了。好，先等一下，soap，跑出来了。assume，miss，好，再来，z。听感真人，滋这样子，zipper，buzzer，nose，好这样子，好这个嘘，就有点像你叫人家不要讲话，嘘，那个音很像，相似，你要去揣摩。Shoe, fishing, wish，wish，好，
这个音很难念哦，它是吁吁吁这样子。好，听这人怎么念？好，有没有吁吁这样子？Vision，beige，？Beige，哦，be 啊，念错，beige。哦，beige 好像是一种颜色。哦，如果没记错的话，我们可以查一下，立刻用英英字典实作看看。那同学尽量不要去查英汉字典，因为英汉字典翻中文的那个部分，我们不知道是谁翻的。有时候老共蛮多跑进去乱写，所以有时候例句也会错，尤其是 Cambridge 最多。哦，昨天还跟同学讨论到一个 close 那个例句，同学很难分出来啊，而且很难讲得清楚。但可以用例句的方式来举例来反证，到底有没有弄错？所以我一看到是 Cambridge，他给我的网址，我一看是 Cambridge 的英汉字典，我就知道完蛋了。那个中文的部分错误蛮多的。那我本人是不碰英汉双语字典，我就全部是英英字典。还有没有 beige？beige，a pale brown color，一个淡色的淡棕色，这样子是一种颜色。那个 ju 的音，我个人认为是法文过来的音啊。哦，我自己我学过法文，我知道大概是那样的念法，因为这种音法文非常多。包含幻象机那个 mirage，日。那个也是这个音，还有什么马杀鸡，massage，massage，那个也是这个音，garage，我们讲的地下车库，可以拿来当工具间，也可以停车的 house 的那个 basement 有一个 garage，那个也算。好，继续。好，这个音就比较简单了，哥科喝的喝。好，看这人怎么念。Happy。Greyhound。Greyhound。那空吧，空空大概就到这边，同学可以自己揣摩，不一定按照我的进度啦，你可以自己时间多可以多玩一点。哦，我们就是带大家了解一下，因为同学之前一直讲，发音部位啊很重要。你现在应该可以了解说它重要性并不是不重要，但是重要性不需要过度扩大，因为实际念的时候这些音事实上都会改变了。哦，不管我是念 Charlie Mike，或者是 The Catcher in the Rye，还是我的 Easy News 的导读，同学可以发现说，你单音的那种念法几乎不存在。哦，它是整个句子为单位，好，哦，至少是片语为单位，好几个字的组合，那个发音的规律会比你原来单音这样发，改变非常的大，那个改变幅度是很大的。好，同学有问了一个问题，说我之前在小说导读《The Catcher in the Rye》的时候，那个 look at，我念成我没有加 ed，那是念太快了。我看一下同学怎么问的。同学问了不少问题。他说looked at it，应该是这样念，应该 looked at it。请问这怎么念？ed 不是发 t 的音吗？我听你好像念 g 的音，那是因为我念太快，我没有把过去式念出来。如果不是念 looked，如果是 looked，那个会变成的音，拼后面的那个 at 会变成 looked at it，这样子。那有时候确实念太快看错了，一不小心看错了就会念错。
哦，有同学讲说四分钟太短，意犹未尽，我会再把它加长一页看看，会比较好一点这样子。那也有同学问到福字，不是福字，美军的 specialist 相关的问题，好像对这个 specialist 好像蛮有兴趣的。那我就顺便在这边解释一下，我看我怎么回答的。好，他讲武长也许可以勉强用，这我上次回答过。好，他又问了，他今天有问说，你给的连结说 specialist 也是士兵，跟下士一起列为 E4 是属于同样薪水级距，没有错。哦，他是一般来讲是指的是 senior enlisted man，就是我们讲的士兵里面资深的。哦，但他还不被认，他的 specialist 并不是士官，哦，士官我们叫 NCO，叫做 non-commissioned officer，NCO。那他还不被视为是NCO，所以他只能算是资深士兵。但是因为要给他一个尊荣，因为他很资深了，哦，就把他的福利还没有 NCO 好啊，因为一般来讲，你除了自己领的薪水之外，还有你的加级。还有你的那个房屋啊、贷款啊、入学啊，就是结合到你退伍军人这一块的福利的那个部分，并没有下士 corporal 来得好。他是薪俸是列在 corporal E4 的那个薪水的等级，所以他不算士官，他应该是兵王啊。兵王就是兵里面最大的，但还不到士官这样子。那他说很奇妙的是，specialist 可以直接晋升中士，因为他本身是 E4，就是下士。如果他服役的年限可以减免抵消掉他下士的那段时间，他是升中士是合理的啦。我并没有仔细去研究，毕竟我是军官啦。我在美国的时候是中尉，我并不没有特别去注意他们士官跟士兵这一块。但是中尉最常接触到的就是士官跟士兵嘛，哦，所以我只有间接的了解，我本身并没有直接的了解，所以我还是要查资料。北约代码下一行底下那个Spec Four is no longer abbreviation 的那一段看不懂，那我又给他一个连接，我们就顺便来讨论一下好了。好，我把我的那个我给他的连接里面有关美军陆军。注意到，我现在讨论都是美国陆军，它里面的称呼，各军种是不一样的哦，你不要来乱套哦。哦，我们之前看过那个皇家翻译，哦，就是很厉害的哦，那个没有军方背景的御用传译，他每次都把军阶搞错，美军的军阶搞错，乱翻一通。我举例来讲，Captain 在美国陆军是上尉。可是，在美国海军是上校，那同样一个 captain，美国海军是上校，还差好远。他乱翻译通，因为他并没有那种直接的军事养成教育或是实务经验，有时候一翻出来的那一下差18000里。好，我现在就把那个有关 specialist 他的军阶，我把那个文字把它直接贴过来，然后我顺便在这边解释一下，因为现在时间还久，才24分钟。Today 就是以最近来讲，因为美国的军制不断在演变。Today 就到近几年，最近到现在。The rank of specialist is a typical rank to which privates first class are promoted after 2 years of service。就是说，时至今日，specialist 这样的一个军阶。哦，它是一个很普遍的、很基本典型上面来讲，就是很基本的一个军阶，专门针对
上等兵，啊，你上等兵要往上升，可能不是先升下士，他受完相关的训练，可能是先升 specialist 这样子。那他只要服役满两年，哦，就是两年，他从入伍，哦，从 private 一直到 private second place， private first place， 两年可能就可以升到，哦，上兵，然后上兵要再往上升，通常不会受完相关训练，不会先升 corporal， 可能会先升 specialist， 是这样子。Although private first class may be waived into the rank of specialist after 18 months time in service and 6 months time in grade，啊，他的意思是说，虽然，啊，上等兵可以 waived into 减免的意思了，他可以折抵，啊，折抵他的役期，变成直接就，哦，变成 specialist， 要符合什么样的条件呢？就是18个月，哦，一年半的时间服役满一年半。那这一年半当中呢，还要有6个月的时间，哦，in grade。我认为那个 grade 应该是说他的，哦，升战缺升满，升到那个上兵要满六个月。哦，这样才能够符合升这个 specialist 这样的资格。It is granted far more often than corporal， 就是说，通常授予上兵 specialist 这个阶级的，它的频率跟幅度要远高于，哦，给上兵升下士 corporal 这样的，所以它人数基本上应该比下士多。Which is now reserved for personnel who have either passed the basic leader course or have been assigned low-level supervisory duties with two or more soldiers under direct command. 那很显然的，那个 corporal 下士是领导指挥职，哦，他才可以称为一个下士的。你看他那个至少要有两个士兵以上，可能是一个 team。因为美国现在就我所知早就没有伍，我们现在的伍，我们现在一个伍是三个人，一个班三个伍，美国已经变成两个火力小组，他没有伍了，哦，至少我1991年在美国就已经是两个火力小组，一个班分成两个组，哦，两个那个 fire team， 所以他整个战术战法队形的变换、火力的资源都是以那两个火力小组为基本组成单位。我们现在是三个伍，所以变成说跟美军时常斗不起来。就是说，我们的观念应该三个伍，我个人认为是二次大战留下来的。虽然现在有人讲说陆战队，因为可能有加入了很多高科技的设备，可能一个排里面就有征收小组用微型的，哦，无人飞行载具，哦，我们叫 drone， 它要控制什么的，它复杂化了，所以美国陆战队，哦，它把它又变成很多的小组，原因是因为有无人机侦察机的操作员跑进来了，它必须分工要再细一点。那美国的陆军，我1991年那个时候是两个火力小组，所以那个组长他必须是 corporal 会比较好，因为他受过低阶的领导干部的训。 specialist 没有接受过领导干部的训，他只是役期在满了两年，所以他可以做一些非领导职。那你如果叫他伍长，他就变得跑去领导了。基本上，以这样来看跟我的想法是吻合的，只要你是领导职是交给下士，非领导职可以由 specialist 来做，哦，指派他这样，因为他没有受过指挥职的训练，那个 leader course 是指挥职的训练。好，再往下看 ，specialists were informally called specs，
哦，那就是它多音节的字改成单音节的字哦，比较简化一点，我、哦、叫 specs plus the numerical grade up the rank。啊，它有好几个不同的级距啊，就是说它还有分，如果说一年增加一个级距的话，它有不同的级距，不止一个级啊，它好几级，有点像啊。以军官来讲，少尉几级，到了几级，可能三级、二级或三级就要升中尉，中尉可能到了三级还四级就要升上尉，类似这样子。还有那个级。Thus, specialist four was called spec four 啊，就是有可能有四个等级。哦，fourth class 就是第四等级，可能是这样。我在猜啦，因为我没有当过那个职务，我只用解签的。As of July 2016，一直到了2016年7月为止，算到那个时间点为止，the rank of specialist is the most common rank in the U.S. Army 就弄到最后，到了2016年7月份的数据统计，specialist 这个阶级的人数。啊，它变成美国陆军最普遍，最常见的一个阶级了。Being held by 115,033 of the army's 470,844 soldiers，它占的比例有多少呢？大概目测来看，就是，应该四分之一了。你把那个。115,033乘四，大概就是473,844个士兵，因为他不算士官嘛，他算士兵。以士兵的人数里面来讲，那个兵王，就是占了所有士兵人数的四分之一，这样子。This force wide prevalence，这个这么多的这个趋势，这么多的这个人，has led to the humorous description of this pay grade。那个 pay grade 就是你这个级数的薪俸，那个叫 pay grade。as the E4 spec for mafia，还变成一个军中的庞大势力哈，他们叫黑手党 mafia 这样子。好。那大概我就是把这段文字介绍一下，希望有助于同学对 Spec Four 或是 Specialist 这个美军的一个兵王的这个军阶能够有一点点了解。但是呢，他想说什么？最后两行笑点不如要说 Mafia。那这个他看不懂，我相信这个同学应该是没有军方的背景了，因为他是兵王。兵王的有点像说，一个组织里面本来只有一个老大，结果你搞了一个帮派，里面每个几乎都老大，那他就被横着走了，下面的人就被排挤、被挤压，就会敢怒不敢言这样。因为照理讲，金字塔越往上。假如说一个金字塔是一个兵的组织的话，你的兵王的人数不能太多，它应该是按照一定比例。但是你一旦那个兵王的组织到了四分之一的时候，下面人就会喘不过气来，就会被压榨嘛，一样嘛，有点像我们军官在部队里面，每个都是军官，结果官的人数已经占了所有的整个连队里面人数的四分之一的时候，那你剩下四分之三。你变成官比兵多了，那当然，那不是变成帮派了，那变成 mafia 这样子。这个笑点蛮好笑的。同学如果看不懂这个笑点，就表示说你可能没当过兵。所以因为他是兵王，兵王有点像老大这样。他说士兵成绩的总数不是更多，问题他是小弟啊。这个很可怕。你以前碰过，就是说我以前如果当排长。然后假设有一个，假设副连长好了，
副连长叫我去做某一件事情，结果连长说："谁叫你去弄那个？你说你又不敢讲是副连长叫你去弄的，你怕副连长修理你，因为副连长跟连长那个虽然说一个正一个副，但级别差不多，而且副连长是连长的代理人。你如果在连长面前讲副连长叫你去弄这个的话，连长去修理副连长，副连长回过头来修理你，可能修理比连长修理你还要狠，还要惨。你只好讲说我自己搞错了这样子。"那如果说你一个连队里面1/4全部都是连长、副连长，那你不死更难看了，哈哈，意思是这样子。所以说，他那个 mafia 是说，兵王人数要很少才行，成金字塔比较正常。你如果是倒金字塔，哦，那就完蛋了。所以他是有笑点在的。那同学如果赶不到那个笑点的话，就表示说，哦，可以参加一下战斗营。到部队去玩一玩，这样。好，那我们今天36分钟，大概也是40分钟到了，哦，问题应该都解答完了。好，我再检查一下有没有漏掉的。那你不要为了要翻译那个 specialist 一直挖空心思，到最后变成斯贝秀了，哈哈，那就完了。哦，不要去音译。哦，这样子。第二个，我们没有这样的一个官，一个军事里面的军阶，一个军衔在那个地方，有没有那个必要，我也不知道。啊，毕竟我们的兵力没有那么多。那你如果要，以前我在当排长的时候是碰过这种类似 specialist 这种。哦，我在特战部队，那时候特战部队还有3年兵。结果最后一批3年兵刚好被我带到，年纪跟我一样大。那他们心里面就很不爽，因为他们是最后一批3年兵，所以我当排长的时候，我的排里面就有一些这种3年兵准备要退伍的那种老兵。哦，那个是连排长都不怕的，因为你排长刚下部队，你的部队资历可能只有几个月。他在那个连队或是在那个营里面已经有3年了，而且他年纪跟你差不多大，而且他懂得比你多，他有3年的经验，你只有3个月的经验。他基本上那个老兵上兵空降部队最后一批3年制的兵，他根本连排长根本就不把你放在眼里。哦，这样子，那个你叫他 specialist 就有点像那个味道。所以我以前刚下部队还没跳伞，刚去还没闪灰的时候，哦，那个老兵看到你，哦，他根本就把你连兵都不如看，因为你什么任务都没执行过，基本上就是什么都不知道，跟刚出生的婴儿一样，这样子。那我们陆军官校出来的正旗生，哦，也不会跟这些老兵低头了，毕竟我们念军校也念了7年了，哦，各种被学长、被长官修理、惨绝人寰的日子，我们也过很多了。我们也不把这些老兵放在眼里，哦，就是大家互相在那边啊明争暗斗在那边弄嘛。但不要忘了，老兵上面还有老士官，有些士官年纪比我还大，他资历比老兵还久，那种啊领士班的中士，哦，有些升到上士，哦，那个时常会跑来修理排长，我就时常被那个排副修理，哦，因为排副说："白，你不要这样弄，我非要那样弄，哦，就两个人就杠起来了这样子。"所以他会制造部队一些混乱。那现在已经不会有，因为现在这些老兵3年制的老兵该退都退光了，哦，这样子。那个叫兵王嘛，你一个连一个排里面兵王只要有一个，你排长就很难干了。他每次给你呛虾，如果一个连一个排里面。有10个兵王的话，我看排长就不用玩了，哈哈，这样子。那你更不要讲排长还背执行，像我们正旗排长连长比较放心，有时候就叫你一直背执行。我背执行最高纪录在空降旅是半年，执行带几乎就是缝在衣服上，不用拿下来了。我背了半年的执行，这样子。好，那以上那个就是我对 specialist 同学的答复，哦，这样子。好。那我们今天刚好可以在40分钟结束，也好早点上传。好，那我们今天就
讲解解签空白空空到这个地方，感谢大家，晚安。